校园的讯息，大里区涂城国小师生有2000多人，是屯区大学校之一。为了让小朋友上下学更加的安全，最近在民代的争取之下，市府在学校西侧及南侧校门划设了绿色底白线的斑马线，来提醒车辆及用路人。同时在临近民众的同意之下，也在学校周围画了一条绿色人行道，让小朋友走在这条人行道上更加的安全。放学时间一到，小朋友陆续走出校园返家。校门口原先是黑白相间的斑马线不见了，现在取而代之的是绿色底白线的斑马线，不止相当醒目，防滑也不错。小朋友走在上面也觉得安心许多，觉得很安心啊。走开呀！这样子每天走都很开，很危险。对啊，我觉得这样。就比以前安心很多。住在隔壁，我看哦，也有感到说让小朋友上下课哦要安全，然后啊车就特别多啊，家长来带小孩很多人车啊。我想我把土城国小啊画，首先是先画绿斑马，后来画了好多学校的绿斑马。涂城国小是屯区大学校之一，为了营造更健全的通行环境，在民代争取下，市府在西侧及南侧校门画了绿斑马，同时也取得附近居民的同意，在学校周围有一条绿色人行道，让小朋友上下学跟用路人更加安全。我觉得很好，因为让小朋友学习过马路的正确姿势，红灯行，红灯停，绿灯行。因为现在很多家长带着孩子来上课，拢无遵守交通规则，我看了足紧张的。土城国小先挂了人行道，啊，让学童走在人行道安全，又安全又开车的人会比较注意哦，囡仔啊，家长来接囡仔，哦，囡仔上下课安全。西侧校门也装设了红绿灯，让用路人知道已经靠近学区，要减速慢行。不过志工妈妈也观察到，不少家长贪图方便，有时候会出现危险驾驶的情况，无形当中也让小孩暴露在危险环境下。学校也提醒家长，还是要遵守交通规则，才能够避免意外发生。记者赖秋峰台中采访报道。